首先跟各位谈为什么社会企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这个世界潮流上，大家都在关注社会企业，因为呢，我们每一个时代都在变迁。我们从过去呢，我们从自然人到公司法开始定义什么是法人，然后开始定义什么叫做社福团体，所以它是有不同的组织架构，有不同的任务跟它的定位。可是呢，我这边先跟各位说，我们在整个的架构图上，我如果从右边，它是一个盈利事业，左边它是一个非盈利事业，那么从盈利事业呢，慢慢它就会发展 CSR 企业社会责任，好，因为觉得赚钱也要做一点好事，好，那有企业社会责任。那从过去呢，我们非盈利事业募款，然后到走向说我们应该也要用商业模式，不要只是靠捐款。所以慢慢的也开始我们看到有一些喜憨儿或是阳光基金会等，他们用商业模式来做他们的等于说他们的善款的筹措。好，那到现在中间，在103年，我们政府呢，在之前从开始就推动社会企业有社企行动方案，因为社会企业的定义还没有一个立法的明确定义，所以先行政后立法。那社会企业本身呢，就 social enterprise。在我们的社企行动方案，它有分广义跟等于最广义。最广义当然解决社会问题嘛，好的企业。可是呢，广义呢是在讲，如果说我们政府等于说我们的企业有30%以上的保留盈余去做公益，好，那其他还可以分配股东，这叫社会企业。但今天我跟各位报告的是，我们要尤鲁斯基金会推的是尤鲁斯社会企业，它跟我们目前的社会企业保留30%盈余，然后其他去做，其他就是说这样的一个定义是不一样，完全不一样。我们有7个原则，这个是尤鲁斯在全世界已经有40几个，我们有40几个机构，然后有100多个国家都有在做微创这个有做微贷，有这样的一个定义，就7个原则。那我先讲一个核心观念，就是我们尤鲁斯社会企业在推的是无分红也不亏损的这个社会目的的社会企业。我们的社会企业是完全不分红的。那各位说，那尤鲁斯博士推不分红，真的会有人做吗？真的会有人做吗？我想这个观念很重要。会，为什么？因为我们捐款捐出去，一个善款一次性，我们都在做的。那么社会企业，尤鲁斯社会企业，我们大家成立一家公益公司的概念，我们的赚的钱全部都不分配，全部像雪球一样越滚越大，越滚越大，来集中解决社会问题。这是一个经济学的一个最大效益。尤鲁斯博士本身是个经济学家，他也是2006年诺贝尔和平奖的得主。好，他是穷人银行的创办人。好，所以他提出了这样的，把之前穷人银行成功，已经在全世界帮助1亿6千万人脱贫这样的一个技术、一个经验，把它弄7个原则，然后其中呢，定义了尤鲁斯社会型企业。那台湾呢，有没有尤鲁斯社会型企业？有，目前呢，基金会辅导第一个叫好效果置业，我们是从农业想要做水果零耗损，解决农业问题，然后帮助小农轻创微创。它本质上它是一个消费贫穷的机构，那就是好效果置业社会型企业。我们再看说台湾呢做得很好，那世界呢？好，我从孟加拉来讲，孟加拉呢从2006年尤鲁斯博士得到诺贝尔和平奖之后，他开始2007年他就要定义怎么是社会企业。那孟加拉现在有很著名的达能集团，好，除了格莱美银行，还有达能集团，还有 Uniqlo 等等都很成功。那今年7月28号，我们基金会会组一个团到孟加拉去，好，那就是全世界80几个国家参加的尤鲁斯社会型企业。那现在他们今年落成的国际会议中心大楼，就是用社会型企业组成的。那台湾呢，未来呢，我们要做4项很重要的工作，其中呢，第一个我们现在是尤鲁斯社会企业中心，有在第一个是中央大学。今年4月20号，长荣大学也要成立了。好，那我们希望以后台湾至少有10所大学来成立尤鲁斯社会型企业的这个中心研究中心。那第二个我们在做社会企业，就是刚好效果置业。那第三个我们要推的是社企创投基金。好，目前去年我们办东亚年会，柯市长有承诺说他希望呢把他的社福预算一部分来做社会企业，看会不会更有成效。
所以我们应该会跟柯市长这边来谈合作案。然后最重要的，我们基金会要推的就是真正的葛莱米银行，就是穷人银行。为什么呢？因为过去呢，我们的银行，我们现在台湾银行很多啊，但是不会有银行借钱给穷人，你没有信用就不会借钱给穷人。可是呢，到底台湾有没有贫困的人？有啊，很多啊。我们到晚上11点，我们到火车站外面，到底有没有很多人打地铺啊？有啊。好，那很多人借不到钱啊。那地下金融很发达，为什么不把我们尤鲁斯在葛莱米银行这么成功，还款率99.7%这样的一个社会企业引进到台湾做葛莱米银行？所以我们呢，短期要做葛莱米公益信托，那叫等于说要募款。但是我们长期呢，我觉得最快的能够做的，我还是建议我们蔡英文总统。如果政府要做的话，是很简单，只要透过立法院，那我们就补足金融体系的另一边。除了有信用的，我们做葛莱米，我们做一般的商业银行，但是很辛苦的，我们就来做葛莱米银行。那台湾呢，我相信呢，这会是非常，如果能够成立，会是非常棒的政绩。因为让每一个人，我们现在有全民健保，对不对？以后就会有全民金融、全民银行、商业银行、公益银行、投资银行，以后还会有穷人银行。只要信用有瑕疵，包括乞丐、游民都能够借得到钱，他就有机会。尤鲁斯博士说，小额贷款它是人权，所以我希望呢，我们的政府呢能够重视我们有这个机会。那我们基金会是尤鲁斯博士授权，我们在台湾推的，那主要是推社会型企业，那目标也是要成立有穷人银行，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